走开！我就饭不要打到我干活喽。你干个锤子的干，不如老娘在外面给撞两撞。一看你这东西就是寡妇生娃来历不明，顽力不明。人家现在我找到了个大款，好大个款呐！好大！人家7个公司办不长，还有几个婆娘在香港，不是的，还有几套别墅在香港，那嘛是残废了。万岁！人家1.89米，我都出了婆娘啥子都有。哎呦我的妈！恭喜你噻！嘿嘿，该你吃皮。啥子嘛？哎呀，老丫头，你不要忙嘛！啥子嘛？你带来看一会儿嘛？那给你带一会儿嘛？不带，哎呀，你带一会儿没见出过你的哎呀，东西。带一会儿嘛！哎呀，真是。我看呀，你看嘛，我不带有啥子？哎，你这是巴适不？该是安逸嘛！嘿，你看嘛，人家真的我啥情况？我可以跟你出去了。就是遇到事情不要慌张。你来嘛，我就不慌嘛，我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这个还要安逸得多。人家王大娘找你有事情的嘛？我当然是真都对。王大娘，你当我人家什么？房子上几楼？哪不楼？1楼。我的楼。那我俩去呢？要是进去了银行，我还没出来。现在那你从我早点谈喽。你喊我不要慌慌张张的到嘛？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这房子真的掉。我等着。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呐。天哪，老太家卡还没有交给我的啊！老子怕要成寡妇进担保人财两个，要中公出门是冤得凶哦。